伫咧新竹德北有一个特色公园，去年4月完工开放了后，囡仔去到遐佚佗，因为伤过欢喜，耍甲嘎嘎叫。附近的居民就伫咧骂讲安尼伤过吵，甚至有布条抗议，要求公园爱刷走。县政府经过协调，有达成共识，会伫咧公园游戏区设门禁，缩短这开放时间，也按分贝侦测器，若准伤过大声，就出现走马灯，提醒家长就要注意，唔通伤过大声。家长趁假日带囡仔来公园佚佗，囡仔耍甲真欢喜。不过囡仔的声音却是造成大地附近民众未少困扰，甚至各地社区门口挂抗议布条，要求甲公园刷走，也引起民众无共款的声音。这时候会很吵吗？不会啦，他就人多才会吵。哦，都小朋友比较多。因为它有些设计其实。你看，像那些传声筒的话，那毕竟是你要喊了才会听得到，另外一边才会听得到。可能当初设计这个构想的话，可能当初设计的人他没有想到。我在住家那边，其实你会发现那边路真的蛮小的。小朋友如果一多玩起来，我相信应该是有一定的音量啦。针对附近民众的反映，县府派人到现场了解，经过协调，尾仔设一个120公分悬的围栅，针对这个公园做出时间上的管制。把增加侦测声音大细机器，只要超过分贝限制，就出现走马灯，提醒家长要注意囡仔的音量。缩短开放的时间，从上午10点到晚上8点，并配合熄灯，围栏民境管制，落实游戏场开放的时间的管制。那园区亦增设夜间跑马灯及分贝侦测器，以提醒民众注意音量。新竹县政府表示，依照噪音管制标准，公园规定日时袂使超过55分贝，暗时是45分贝。县府指出，未来公园的开放时间会提早到暗时8点就关起来，也希望大家互相体谅，做伙维护生活品质。记者杜君豪，新竹报道。